近期，经查阅车质网数据了解到，上汽名爵 MG4 转向系统异响问题成为汽车投诉热点。截至2026年5月下旬，车质网平台显示已收到相关投诉20余宗，其中指向2026款 MG4 车型。多位车主反馈，车辆在单边过减速带、上斜坡、行驶烂路等颠簸工况下，仪表台前方会出现明显异响，部分车辆异响问题尤为严重。有 4S 店初步判断异响源自方向管柱，也有称是车辆因方向机故障引发异响，部分门店甚至无法定位故障原因。车主要求 4S 店与厂家彻底排查并解决异响问题，消除安全隐患，并给出合理补偿方案。目前，厂家尚未给出明确结论，也未公布针对性的维修方案或补偿政策。